快看，一头重达60吨的大鲸鱼死在了岸边，两头饥饿的北极熊在亲妈的带领，顺着气味飞奔过去，爬上庞大的自助餐直接开吃。他们不知道此时鲸鱼体内的气体正在迅速膨胀，犹如一颗巨型的定时炸弹。就在刚刚北极熊一家结伴出门觅食，意外发现了搁浅的水下霸王。庞大的体型绝对够一家3口度过即将来临的寒冬。吃惯小鱼小虾的北极熊第一次吃鲸肉，开心极了。庞大的目标，连海鸥也来凑热闹。可此时的鲸鱼已经搁浅了几十天，皮肤在太阳的暴晒下腐烂发臭，体内充斥着大量的腐败气体。俗话说，一惊爆万物生，一旦爆炸，北极熊全家都会被当场撕碎。熊妈显然知道其中的厉害，可她已经好几天没进食，厚厚的鲸鱼皮成了最大阻碍。正当她张大嘴决定冒险一试，一头成年雄性突然出现，挺着彪悍的大体格朝他们冲上来。熊妈见情况不对，拉着孩子掉头就跑。比起会爆炸的鲸鱼，残忍的雄性更加危险。它们仗着战斗力强悍，会随时猎杀抢食的同类。母子3熊上岸后偷偷埋伏，想等到雄性吃饱再下去捡漏。莽撞的雄性北极熊无法拒绝鲸鱼肉香味，毫不犹豫开始拼命撕咬，结果努力半天也没能啃下半块，气急败坏下朝远处发出求救信号。很快北极熊大军迈着六亲不认的步伐强势来袭。这是北极熊啃食鲸鱼的真实画面，一头重达60吨的庞然大物一死，马上沦为北极熊的美味大餐。雄性北极熊张开凶猛的利齿，很快打开突破口，将鲸鱼皮咬得稀巴烂，掏出内脏吃得津津有味。被赶走的北极熊母子只能躲在远处，眼睁睁看着自己先发现的猎物被同类蚕食。为了保护孩子，熊妈馋得直流口水，却禁止熊大熊二靠近。大半天过去，熊大已经饿得前胸贴后背，直到傍晚吃饱喝足的10几头恶霸终于离开，陆续跳进冰冷的海水中。他们必须尽快将身上沾染的鲸肉味洗刷干净，否则很有可能被其他猎食者盯上。母子3熊馋了一天，终于吃上香喷喷的鲸肉。比起干巴巴的鱼虾，浓浓的鲸香味让2头北极熊胃口大开，狼吞虎咽吃得满嘴是血。为了让幼崽在条件恶劣、危机四伏的北极健康长大，熊妈必须小心谨慎。一填饱肚子，她立刻让2头小熊跳进水里。很快，寒冷的冬季来临，无止境的风暴开始在冰川肆虐。能否顺利熬过冬季，对这片海洋上的所有生物都是严峻考验。寒风呼啸而过，裹挟着冰雪，重重拍打在北极熊脸上。今年的寒风似乎更加刺骨，身上的全包皮大衣也难以抵御。因为长期没有进食，熊二被活活冻死在冰川上。幸福的3口之家只剩下母女俩相依为命。熊妈没时间悲伤，她必须尽快捕猎。此时冰川下的小鱼成了救命稻草，它们终于熬过冬季。当冰雪逐渐消融，海象咬着2颗大牙上岸聚会，顺便解决人生大事。殊不知危险即将来临。快看，体型庞大獠牙凶悍的海象竟被2头小熊撵得到处跑。蛰伏了整整1个冬季，北极熊母女饿得饥肠辘辘，恰好遇上象群迁徙，上百头海象摇晃着肥硕的身体，成群结队爬出海面，温暖的阳光驱散寒风，普照大地。除了晒太阳，它们还需要完成人生大事。第一次狩猎海象的熊大看着眼前的庞然大物无从下手，单枪匹马越想越怂。熊妈看着胆小的熊仔恨铁不成钢，决定亲自出马。她迈着矫健的身姿，一步一步慢慢靠近，可绕着整个象群转了一圈，相互交叠密密麻麻的猎物看得着吃不着，边缘遮挡的海象都十分壮硕，熊妈愣是没有找到突破口。经验丰富的成年北极熊决定声东击西，朝小象下手。他脸色一变，发出凶狠的咆哮。由于天生的血脉压制，象群尽管1个顶俩数量能完全碾压，却还是吓得仓皇而逃。被遗留在岸上的小海象成了北极熊的猎物。吃完这顿饱饭，已经3岁的熊大就要告别母亲，独自生活。3年来，熊妈的言传身教让熊大学会了游泳、捕猎和躲避危险，但他没想到会被1头同类盯上。雄性的跟踪让他察觉不对，直到半个月过去，2头北极熊慢慢靠近，一起捕猎栖息。直到第2年春天，交配怀孕的熊大生下1只幼崽，
而雄性早就离开，他将学着熊妈的样子担起哺育后代的重任。男子被老鹰追杀，险些丧命，伤好出院后却被判刑10年。黑龙江一男子遭到了老鹰的追杀，这只老鹰仿佛和他有着血海深仇，一副不把这名男子弄死就不罢休的态度。无论别人如何护着他，老鹰始终都不收手，甚至还把警车的玻璃啄了个坑。当浑身是血的男子被抢救过来治愈出院之后，却被判处了10年有期徒刑。看上去是可怜的受害者，为什么却还要遭遇牢狱之灾？老鹰为什么又只盯着他不放呢？这中间究竟有什么隐情？男子名叫杨海，当他被送进医院的时候，浑身上下全是血，医生看到这种场面都被吓了一跳，赶紧送进抢救室中抢救。万幸的是，杨海活了下来。当医生见到杨海身上的伤口的时候，也不禁心惊肉跳，一旦这个伤口再偏移一点，杨海肯定就没命了。而当民警询问杨海为什么会遭到老鹰攻击的时候，杨海表示自己根本不知道什么老鹰，更是从没得罪过他们，自己也不知道为什么会遭到攻击。见此情景，民警也只好让杨海先好好养伤，其他的事情以后再说。但调查并未因此停滞，民警在离开了医院之后，回到了杨海所处的村中，展开了详细的调查。通过不断的走访以及现场的考证，在和专家确认之后，有了一个初步的判断，这只袭击杨海的老鹰是一只金雕，属于国家保护动物。但是杨海为什么会被他追杀，却没有得到答案。于是他们又找到了当时在现场的村民，向他们进一步了解当天发生了什么事情。根据村民的说法，当时他们正在地里干活，突然听见远处传来惨叫，他们赶过去的时候，就见到一个巨大的老鹰扑在杨海身上，又是抓又是咬。当时杨海浑身上下都是血，村民们也顾不上害怕，只觉得救人要紧，就抄起铲子镰刀冲上去救人。奇怪的是，这只老鹰对这些村民丝毫没有敌意，见到他们冲过来之后直接飞走了。但就在他们给杨海包扎伤口的时候，这只老鹰又在头上开始盘旋，随即见到杨海身边的人散开之后，径直冲了下来。看到这一幕的杨海当时被吓得魂飞魄散，一头钻进了身边的麦秸秆堆里。随后老鹰一头扎下来，直接扑在麦秸秆堆上，不停地用爪子刨，一副势必要弄死杨海的模样。村民们只好再次上前驱赶，但这次老鹰明显没有那么怕这些村民，虽然飞起来了，但仍在上方盘旋，随时准备出击。就在此时，警笛声从远处传来，村民们如释重负地看着朝自己开来的警车。当人们把杨海塞进警车的时候，这只老鹰居然还在不停地啄着警车的玻璃，就连发动汽车开上路之后，老鹰还在后面跟着。这让民警确定，之所以老鹰会对他下死手，问题一定出在杨海的身上，他一定对警方隐瞒了许多事情。于是民警再次对杨海进行问话，此时杨海说的话又和上一次不一样了，不断变换的说法更加加深了杨海身上的嫌疑。终于在不断的问话下，杨海心理防线彻底崩溃，向大家说出了实情。杨海说，几年前的时候，他曾因为犯痔疮，疼得整夜睡不着觉。当时有人跟他说了个土办法，只要吃个老鹰的幼崽，痔疮就能治好。杨海实在是受不了这种疼了，病急乱投医的他找来一个同乡，两人商议过后就一起上山去找老鹰窝。他们很快就在后山发现了一个老鹰窝，这里面有2只小鹰，而且他们的父母正好不在，二人就把这2只小鹰抓走，找了个其他地方烤着吃了。从那之后，就总是有老鹰袭击他们。杨海觉得可能是当初抓走小鹰的时候被他们的父母看见了，因此记恨在心。杨海也很后悔，虽然吃了小鹰，但痔疮仍然没治好，还总是被老鹰袭击。之前虽然遭遇过袭击，但都能躲过去。他也没想到这次老鹰居然会这么狠，是要活活把他弄死。但当杨海得知他吃的那只小鹰应该是国家保护动物金雕的幼崽之后，杨海愣住了。他心中清楚，他这属于杀害国家保护动物，后果十分严重。当他询问相关法律规定的时候，民警的一番话让他当场痛哭流涕，悔不该当初。民警告诉他，非法捕杀国家保护动物可以判10年以上，但木已成舟，杨海再怎么后悔都没用。与此同时，民警也将当时伙同杨海一起吃小鹰的同伙抓获，他们2人都将面临着10年的有期徒刑。他们做梦都没有想到，自己吃的居然是保护动物，更没有想到自己居然差点被动物咬死。
并且还被他们送进了大牢。而导致这一切发生的原因，居然只是因为一个治疗痔疮的偏方。